富婆姐姐心情不好，带我去发泄，结果喜欢别人碰我，你也不碰啊？啊，我这不是给你按着腿了吗？今天我们两个人，给我两个棍子，好的，原则。姐，这地方干啥呀？心情不好，过来发泄一下。哦，姐，你们工作不着急，咱慢慢找啊。我就不信没有公司要咱俩了。哦，不是，要不你在面试的时候别说你是我女朋友呢？怎么，嫌我丢人呐？哎呦，不是，那你这么说，人家觉得咱俩有裙带，肯定不乐意啊。不信，再找几家看看呗。要不咱不去一家公司行不行？怎么不想跟我在一起工作呀？不是，我是想自己试试嘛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哎，那个姐，要不我陪你打吧？行啊。会吗？没事，这个不简单吗？我从小打架没输过。要不咱俩试试？行啊，来吧。行了，算了吧，小孩。没事，姐，没事，来，忘了吗？来吧。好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姐。小伟，你干嘛呢？我没想到这么脆。来，再来。别了，小孩，你陪我打会。我不打女人。你未必能打过我呢。不可能，吃是吧？来，啊，准备好了吗？来吧。没事吧，小孩？没事，姐，有点走神了。还继续吗？继续，来。那个哥们儿，要不你去忙吧，我来吧。你哪位呀？小伟，没事，你先去忙吧，他是我男朋友，让他来吧。就你啊？我怎么了？没事，常来，咱练练。好，行啊。啊，没有啊，就是不喜欢别的男的碰你。还挺大男人主义啊，不喜欢别人碰我，你也不碰啊。啊，我这不是给你按着腿的吗？这说的不是这个。啊，那哪个？木头，走吧。哦，不按了，姐。不按了。哦。